升级款凤凰花教程。一根铁丝，对折先穿一颗珠子放铁丝中间，铁丝交叉印3厘米的麻花。先拿一边的铁丝，再穿一个珠子推上去2厘米，再交叉拧麻花。另一边铁丝再穿一颗珠子丝，并齐拧2卷麻花后，再穿3层花瓣。来一根铁丝绕花瓣1圈后，交叉拧4厘米的麻花。再穿一片叶子。6朵花组成一束棵，先把每2朵组成一小束棵子，把3小束每隔3厘米组装在一起。工作8个小束，把每2束组装在一起，做成4个大束，尖中间放1束，周围放3束棵子。周围3束比中间1束矮1厘米左右。调整花型，